大家好，我是刘贤。我今天呢，我得给我的车去检查一下，因为从我提车回来的过程中啊，我加了3箱油，老有一种那种叫杆的声，就是一加油那车就哈啦啦啦啦响，急加速都不行。今天上午准备去检查一下，像北京那个4S 店啊。昨天前天下了场大雨，大家听到声音没有？这个声音可是得有几十年没听到了，这么大规模的声音也得有几十年没听见了，蛙声一片啊！听到了吗？实际上昨天我就已经听见了，但是今天更明显一些，这是蛙声一片。因为这个房子后边呢，现在还在开发中，因为没有盖房子，是一片荒地，可能是这里边的青蛙叫的啊。听见了吗？这是蛙声一片啊！估计今年的蚊子会不会少一点啊？好了，准备出发了。车座子上放个摇把，这就根据车友们的建议，因为在这儿驻车几天了，所以我把那后车支架给支上了。所以为了防止遗忘，都会把这个支架的摇把放在驾驶座上，避免遗忘。开车出现问题呀！瞧昨晚下雨积水，积了好大一滩水啊！哎，现在车水平仪还是比较正的哈，稍微偏了一点。哎呀，把这个支腿儿，这支腿那个支腿儿啊，我要给它收回去。好了，支腿收好了。现在我已经出发了，现在开出来有1公里了吧？但开这1公里，好像那个叫杆声没了，很有可能，哎呀，取消没有声音原因是不是因为之前我提车的时候在张家港市买了3箱的尿素6桶，那个估计得有个100-200斤，200-300斤的样子，非常沉。那一桶就大概多少升啊？那一桶就很沉。然后我又买了降解剂，1000毫升的1升的降解剂，我买了8瓶吧，12瓶啊。然后全压在那个。我全压在车的左后侧的那个后备箱里，所以前2天我在驻车的时候，我就发现我的车呀往左偏的厉害，因为我想打驻车支腿，结果发现后备箱那个装的那个水平仪啊偏很多，我那个驻车支腿，前方600米红绿灯路口左转，进入海白路。我的驻车支腿，我左侧左右2个嘛，我怎么调都调不过来。我一看，我想可能是压的东西是不是偏了，我就把它的那个所有的那个尿素重新往车体的中央移过去了，包括把那个黑水箱降解剂全往中间移了。那么这一下我调那个驻车支腿稍微调过来了。那么现在我开车急加油，好像也没有那个叫杆声了。然后急加油，
也没有叫杆声了，所以很有可能那车叫杆是因为当时的装的货物装的太不平衡了，装的不均匀，造成一侧吃力。因为我在车上线的时候，那个上线的师傅就说：“你这车怎么那么偏呢？”我说：“我没感觉到啊。”他说：“我感觉你车非常偏。”现在回想起来真是，所以也给我们广大车友提个醒，在往车上装货的时候，虽然我这个旅行家1号这个大的这个后备箱是在左后侧啊，那大家也别使劲紧着这一个后备箱装，因为一旦装完以后，整个的车的平衡就打破了，尤其是在左后侧，车轮又在靠前的部位，后边形成一个杠杆的一个压点啊，所以这样呢，就对车的一是行车不安全，再呢对车的构件的平衡压力不一样，所以对车还是有损害的。至少现在你看我的车，我在急加速，就没有叫杆声了。好了，因为今天的车这个叫杆声也没有了，所以由此看来，这个我们在给房车装物品、装货物的时候，确实要注意车的平衡配比问题啊，千万不要把所有的货物集中装在车的后边的大的那个储物箱里，尤其是比较重的，还是不安全。再一个呢，对车的伤害也比较大的所以今天修车的计划暂时搁置因为今天天也比较凉快嘛。前天和昨天北京下了今年以来最大的雨，今天目前现在看是阴天，但是气温很凉爽，所以不行，先出去转一小圈全国流浪全国的计划还需要等10来天，因为家里还有好多事情没有完成，等完成以后就可以正式启动了好喽，我就先回家准备一下。好，给大家看一下哈，原来这就是我那个后备箱，你看在车的左后侧。在车左后侧，原来这是2大桶的尿素，看2大桶尿素，这一桶尿素是10公斤哦，怪不得呢。这一桶尿素就是能看清吗？10公斤，一共这是1箱2个4个5个就50公斤。然后我这儿还有酒，这酒2箱3箱，这个酒得有个几十公斤。然后我这原来还有降解液大概是10几瓶，一瓶1000毫升，原来几乎都压在这个地方，压了一部分。这还有这车带千斤顶，哎呦我天哪，这一个千斤顶得有几十公斤所以原来我这些杂物全堆在这个位置了，包括下边的是，所以整个车就往左侧偏移的非常厉害。你看我现在的水平仪情况，看这水平仪现在我这没调，稍微往右偏一点，也就是现在右边还稍微高了一点，还是左边压的比较厉害。所以朋友们这个后备箱使用一定要合理使用，千万别把所有东西都装在这个地方。我现在把重的，像这个尿素都集中往中间放了，这个沉的东西这个酒都往里放了，因为这个千斤顶没办法，我是没法往上面挪，分类不合适，所以我也搁这儿，但我们靠前，靠近轮胎地方，要尽量往里放。就不要靠边上了，因为这个力矩太大所以对车这个损害还是比较大的。
这也是给咱们广大车友一个提醒哈。我这个经验也是蛮宝贵的啊。好，行嘞。然后咱们看看舱门上面有提示哈，舱内最大载质量小于200千克，200公斤。我就50公斤，那个就50公斤，加上这个就30-40公斤吧，再加上这个折叠桌椅，再加上下边这个，关键是安放位置太重要了啊！好嘞。大家看，我车放了一天，我的车门上居然还有个小生物啊！看看这小生物，慢慢的爬行，小蜗牛。今天在下了近2天的雨啊。